阿勒泰地处新疆北部，素有北疆水塔之称。以哈萨克民族为代表的游牧民族在这里世代沿袭。无论是高山、峡谷，还是河流、荆棘，他们都会赶着牛羊，骑着骆驼，带着全部的家当，追寻水草丰美的牧场。阿勒泰的天然草场和泉水孕育了牧场上的生命。当年出生的羔羊，肉质又嫩酥软，油脂丰沛。清汤炭火炖上一锅，无需任何多余的配料，一点点盐巴和花椒的佐味，便已是汁鲜味美了。辽阔的草原，肥美的牛羊，这不是阿勒泰的全貌。这里是乌伦古湖，也叫福海，湖水面积近900平方公里。这里渔产丰富，素有戈壁大海的美誉。乌伦古湖最为著名的就是东捕节，这种传统的捕鱼方式延续至今。冬日的阿勒泰将刚刚捕捞上来的福海鱼和羊肉搭配在一起，鱼吸收羊的浓香，羊吸收鱼的鲜甜，去膻去腥，鲜上加鲜。鱼羊鲜汤是人们冬季御寒的重要佳肴。冬季的阿勒泰，皑皑白雪，仿佛童话般的世界。在这里感受毛雪版的古老记忆，去找寻最原始的快乐。他们在这里追寻着自己热爱的生活，简单自然。他们在这里坚守着永恒的信念，用快乐诠释着生活的真谛。